鲜我不敢说我专业，我也不敢说我做得好，但是我有海鲜呐、哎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这一锅得劲，老抽一加，哎呀，这是酱油一加，哎呀有盐味，醋一加那个香啊，得劲，知道吗？扑棱加点水，然后等15分钟就可以，千万别加盐，有个生抽就可以，你知道吧？就很盐味就很足了。然后关键是双击，不然嘿，鲍鱼，为什么要自己吓自己？鲍鱼啊！你看这鲍鱼可以吧？哎，就是这个东西不能吃，你知道吧？把它给去掉，哎，剩下都是肉，很爽，丝滑嫩，这东西是高营养，特别是孩子啊、孕妇啊、产妇啊，出院的呀，在医院呢，对吧？多吃点。你要喜欢吃的话，你就给我个双击，因为月底你不给双击，你说你流量也没用，对吧？双击给一个，哇，大扇贝，哇塞，这就是母的，你知道吧？然后这个母的，它这个黄，你知道吧？它这黄特别的黄，你知道吧？黄的。我怎么发现我说这话特别别扭啊？母的黄什么意思？是不是？哎呀，你看这个，可以吧？公的白，还有黄是白的，母的，那母的好吃啊，是不是？谁喜欢就吃公的，反正我不喜欢。你要也喜欢母的，你就双击。我发现我好什么啊？小扇贝，哇，里面这边好多生蚝哦。哎，你看，可以吧？母的这种带黄，是不是？这种嫩，知道吧？一看就看出来，就是特别的那种新鲜，特别嫩，很好熟。反正我跟你说，它特别嫩，不用放盐，就放点酱油，它味道就很鲜美。哎呦，那种，哎呦，我发现我这种，哎呦，好骚，扎嘴了。对，嘿，爆头！我让你打我，你还打不打我？你吓我一跳，你都！我让你打我，大米。这就是粒粒皆辛苦的大米，一粒一粒的，是不是？一粒一粒的，不脏啊！你自己不会嫌弃自己啊，对不对？反正我感觉不脏。你要喜欢吃就给我双击。嘿，这就是刚才那个海参，海参真的是炒丢了一样，没有货了都，对不对？海参很香，很补，
胶原蛋白很高。这螃蟹你是变异了吗？哎呦，那螃蟹还有大米哎！这螃蟹怎么搞啦？它什么鬼呀？可以可以，我也不知道它怎么搞，哇，好瘦啊！来了，哥姐们，海鲜爆炒一小锅，葱姜蒜爆香。我去，爆头下锅，龙虾、海螺，哟，满满一小锅。来点老干妈，老抽。香醋、料酒，加上山泉水。进来的哥姐们，给大哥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，咱们下个视频开喽！开锅，海鲜一小锅。大虾，哇，扇贝，太香了。来点汤，这个皮虾，嘿，造起来，哎呦，这个还是个母的。母的，哇塞，太肥了！来个海螺，小海螺，嘿，出来了，苦胆拿下来，小心肝儿啊，挤出来，哎呀，大肉。一口搂了，完美，来了，哥姐们，海鲜小锅，哇塞，这扇贝，太肥了，对虾，
进来的哥姐们，如果你也被馋到了，给大哥点个双击，点个关注。哇塞，来个大爆头，哇，来个海螺，嘿嘿，哎呦，我塞，我去，断进去了，哎，精华，这里虎胆拿下来啊！哇，这个好，虎胆拿下来，肝解下来，大肉，来个大鱿鱼，香喷喷的大鱿鱼，哇，软骨拿下来。哇，下雨了，哥姐们。怎么会爽？来条鱼，嘿嘿，海鳗鱼。祝进来双击的老铁年年有余，步步高升，搂它！哎呀妈，无从下口啊！哎呀妈！有点涩。哇，太香了！来个嗦不蟹，嘿嘿，哦，太瘦了。蟹松去掉，蟹松不能吃，蟹松去掉。哇，哎呀妈呀！这个视频大佬就不要双击了，哥姐们，就给个关注吧。